们今天非常高兴啊，利用这个研讨会的结束的时间来颁发今年23所大专院校高中国中国小乃至于这个幼儿园，他们参与了我们今年这个国家防灾这种地震演习的一些啊绩优的表现学校。那这个奖项呢，是教育部从全国大约有6500所学校啊之中选拔出来，可见能够获得这个殊荣是非常的不容易。那我在这里要再度的感谢我们所有的这个学校的主管，大家在国家防灾上面所付出的心力。事实上，如果说我们的学童能够在他们的小时候或年轻的时候就获得正确的防灾观念的话，那这对于我们未来整个国家的灾害防救工作绝对是会有很大的帮助。我刚才在颁奖的时候，一路从这个最高年级的大专院校搬到这个最小的幼儿园，心里是越搬越愉快。因为如果说我们的小朋友在幼儿园的阶段就能够经由我们的教保老师给予他们正确的知识跟一些观念的话，那么将来呢，他们一定能够随着每一个阶段的成长而累积更多的关于台湾这样的一个天灾应该如何应变的一些知识跟技能。那我也要感谢我们所有的这个学校的主管，由于各位的重视跟教导，让我们小朋友能够从小能够获得这样的好的教育。那另外，今年上半年我们各县市政府所举办的防灾演习虽然我并没有每一场都参加，但是经由灾防办所提供给我的资料，那我也知道，就如同过去这几年一样，我们县市首长在各地方政府所举办的灾防演习之中都相当的投入。那虽然我们今天只能够就前面几年来颁发奖项，但这个遗珠之憾在所难免，我们也希望没有获奖的机关呢明年可以继续努力，而得奖的机关也能够确保这样的一种殊荣。那么最后我要在这里再度的感谢我们所有机关代表跟同仁过去这一年来的辛劳，以及今天特别出席我们这一场研讨会跟颁奖活动。我们希望我们平常就能够把灾害防救的工作从居安思危的一个观点来把它做好。那么不管我们在汛期期间，在这个台风时期里面会遭遇到多少的挑战，我希望大家通力合作，中央跟地方政府一条心，甚至发挥区域联防，我们一定能够保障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非常感谢各位的出席，今天我们就进行到这里，谢谢大家。